极热末世降临，地表温度飙升至115度，万物融化，水源断绝，全人类都在等死。而我们一家三口开启了神级生存模式。今年的天气热得格外反常 ，A 是彻底变身大熔炉，连续1周维持50度以上的酷暑，柏油路面的温度更是直接飙升至100度。写字楼的大屏幕里，新闻正滚动播放着尼日利亚电网全面崩溃，印度多地水源枯竭，东南亚多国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全球气温正在失控。而我还坐在 CBD 30层，空调已经隐隐发出哀鸣的办公室里，盯着那份改了12遍的方案，汗水顺着脊梁滑落。那种燥意让人没由来的心慌。窗外的霓虹灯依旧闪烁，但那层笼罩在城市上方的扭曲热浪，正预示着某种恐怖的平衡即将彻底崩塌。这空调坏了吧？对面的同事老张嘟囔了一句，他起身去调温控面板，却发出一声惊叫。我去烫手。我抬头看去，温控面板的塑料外壳已经融成了畸形的流体，吊顶上方传来主机超负荷的哀鸣。紧接着，整个办公室的灯光剧烈闪烁了几下，随即陷入了短暂的黑暗。2秒后，应急灯亮起，空调停了。我放下手里的咖啡杯，走到巨大的落地窗前，想透透气。窗外的景象让我心头猛地一跳。往常这个点 CBD 应该是灯火辉煌的，可现在半个城市的景观灯都熄灭了，远处几处变压器在黑暗中炸开一团团幽蓝色的电火花。更诡异的是，窗外的玻璃幕墙上密密麻麻地贴着无数黑影。我凑近一看，顿时倒吸一口凉气，那是成千上万只飞蛾和不知名的飞鸟，它们像是疯了一样撞击着玻璃，甚至有的已经撞成了肉泥。在路灯微弱的光影下，我看到远处的绿化带里，几只流浪猫正疯狂地挖掘着泥土，试图把自己埋进深处。生物的本能永远比人类的预警系统更敏锐。我下意识地伸手摸了一下玻璃，然后闪电般缩回手。那可是双层钢化玻璃，此时竟然烫得像刚烧开的铁锅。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屏幕亮了，原本沉寂的同学群、工作群瞬间爆炸。无数条信息疯狂弹出，救命！我家的宠物犬突然狂犬病发作，把自己撞死了。坐标赤道，室外气温已经升到63度，柏油马路在融化。你们看新闻了吗？热带海洋的鱼群大面积死亡，海水在沸腾。我颤抖着点开一条短视频，画面里一个身处热带国家的博主正对着镜头惊恐尖叫。他身后的街道上，路人正一个接一个的倒下，裸露的皮肤迅速变红起泡，甚至有人在倒地的瞬间，衣服就开始冒出黑烟。全球气温失控了，我喃喃自语。凌晨3点14分，头顶的吊顶突然发出一声巨响，那是感应喷淋系统因为承受不住管道内急剧膨胀的水压，彻底爆裂了。紧接着，一股滚烫的水雾激射而出，笼罩了整个办公室，皮肤上传来针扎般的剧痛。我发出一声惨叫，整个人从办公椅上翻滚跌落。那是喷淋系统里的储水，在管道里被煮了整整2个小时，此时喷出来的水是接近沸腾的100度。我顾不上被烫伤的手臂，连滚带爬地冲到落地窗前。现在的地表已经彻底变成了熔炉，柏油马路正翻滚着浓稠的黑泡，路边停放的轿车轮胎已经完全融化成了黑色的胶状物，车身在极端的热浪中发生了诡异的倾斜。桌上的手机再次疯狂震动，是老爸打来的。我扑过去抓起手机，指尖触碰到金属边框的一刹那，那种灼热感让我几乎要晕厥。小婉，听着，立马回家，别开车，车胎在外面撑不过2分钟就会爆裂。老爸的声音从未如此冷厉。爸，我在公司30楼，外面马路都化了，喷淋系统出来的都是开水。听着，接下来的每一句话你都要死死记住。老爸身为退休水利工程师的职业素养在此刻爆发。CBD 这种全玻璃幕墙的写字楼就是一个巨大的极热器，太阳升起后，里面会变成150度的蒸炉，你必须立刻下来，带上所有的饮用水去地铁入口。地铁可是已经断电了啊！地表已经成了熔炉，但地底深处是恒温的。老爸快速说，地铁隧道位于地下20米，那是你唯一的生路。我参与过地下冷却循环系统的验收，听我的，顺着轨道往北郊走，那里有一条郊区快线直通大山脚下，走到北郊终点站前面的3号紧急维修口，我在那里接你，记住，千万别试。老爸的话戛然而止，手机屏幕弹出一个硕大的红色警告，温度过高，设备即将关机。下一秒，屏幕彻底熄灭，通讯断绝。我呆立了不足3秒，冷汗刚冒出来就被蒸干，然后立马冲向茶水间，卸下饮水机的水桶猛灌了几口，将剩下的水装进所有空瓶子里。就在我拧紧最后一个矿泉水瓶盖时，茶水间的玻璃门被猛地撞开了，是刚才那个喊烫手的老张，身后还跟着平时颐指气使的部门主管，两人满脸通红，大口喘着粗气，衬衫已经被汗水完全浸透，紧紧贴在身上。你在干什么？快把水放下！主管看清了我鼓鼓囊囊的背包，又瞥了一眼旁边已经见底的纯净水桶，布满血丝的眼睛瞬间红了。外面走廊的自动售卖机全停了，洗手间的水管烫得根本流不出水，你想吃独食？在致命的高温和极度的口渴面前，文明社会的体面瞬间蒸发了。两人对视一眼，老张伸手就瞅我的双肩包，给我留2瓶，不然今天谁都别想走。滚开！我身上限速飙升，猛地侧身躲过老张的扑抢，顺手抄起琉璃台上那把沉甸甸的不锈钢水果刀，刀尖直指他们。别过来，外面起码有100度，不想死就自己去想办法。
谁敢抢我的水，我就先给他放血。我厉声大喊，看着明晃晃的刀刃，两人被震慑住了，脚步硬生生定在原地。他们的眼神里满是贪婪与恐惧交织的疯狂，胸膛剧烈起伏着。趁着他们愣神的半秒钟，我背上重达10几斤的背包，用提前浸湿的防晒衣死死裹住头脸，撞开他们，头也不回地冲向了安全通道。刚跑出没2步，身后的茶水间里就传来了主管愤怒的咒骂声，以及两人为了抢夺水桶里最后一口滴水而扭打在一起的沉闷撞击声。30层楼，我必须在身体彻底脱水前跑下去。楼梯间的金属扶手已经烫得无法触碰，我只能用长袖缠在手上，机械地向下狂奔。到第15层时，我的肺部开始剧烈灼痛，每一次呼吸都像是吞下了一口细碎的炭火。当我撞开负3层地下车库的防火门时，整个人几乎是摔进去的。我凭借着记忆砸开了通往地铁站的员工通道，一股带着泥土腥味的相对凉爽的气流瞬间包裹了我。我瘫坐在冰冷的地铁站台瓷砖上，大口大口地喘息着。还没等我缓过神来，我打开手电筒，黑暗中突然亮起了几道晃动的人影。他们浑身赤裸着上身，皮肤因为高温而呈现出一种病态的紫红色，汗水冲刷着脸上的污垢，显得狰狞可怖。领头的一个男人手里拎着一根沉重的撬棍，他的眼睛在手电光的直射下透出一种野兽般的贪婪，他的目光甚至没有在我脸上停留1秒，而是死死地盯着我背后的双肩包，那是整整5升救命的水。别过来！我站起身，双手死死握住那把消防斧，指关节因为用力而发白。另外2个男人从侧面包抄过来，他们的手里分别攥着菜刀和生锈的铁链。在绝对的高温和干渴面前，人类文明的最后一点遮羞布已经随着地表的柏油路一起融化了。小姑娘，把包留下，我们让你过去。男人的声音里带着一种彻底放弃道德的疯狂。我后退一步，将消防斧横在胸前，感受着隧道深处吹来的阴冷凉风，心却沉到了谷底。隧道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手电筒的光柱在3个男人狰狞的脸上晃动，他们嘴唇渗出的血迹还没流下就结成了暗红色的痂。小姑娘，斧头沉，你拿不稳。领头的男人往前踏了一步，撬棍在铁轨上划出摩擦声。我们只要水，分我们一半，大家各走各的路。要是等我们动手，你可能连命都留不住。我死死握着消防斧，指关节因为过度用力而泛白。一半。我冷笑一声，声音在幽闭的隧道里激起阵阵回音。这水是我的命，给了你们，我连这隧道都走不出去。想要？行啊，过来拿啊！在这地底深处，文明早已随着地表的柏油路一起融化了，剩下的只有最原始的丛林法则。给脸不要脸！左侧那个拿着菜刀的瘦子怪叫一声，猛地扑了过来。他的动作因为脱水而显得有些迟钝，但在求生欲的刺激下，爆发力依然惊人。我侧身一闪，手中的消防斧顺着惯性横挥出去，斧背重重地砸在他的肩膀上。瘦子惨叫一声，整个人撞在隧道的混凝土墙壁上，手里的菜刀当啷落地。一起上！领头男人怒吼，撬棍带着呼啸的风声砸向我的头部。我弯腰躲过，顺势抓起背包里的一瓶矿泉水，拧开盖子，朝他们脸上泼去。那是整整1升的清凉净水，在极端干渴的人眼里，这比金子还要珍贵。3个男人的动作瞬间停滞了，他们本能地张开嘴去接那飞溅的水花，甚至有人直接扑向地面去舔舐湿润的碎石。就是现在，我没有丝毫犹豫，转身冲进黑暗的隧道深处。身后的咒骂声和扭打声渐渐远去，他们为了争夺地面上那点残留的水迹，竟然自己打了起来。我关掉手电筒，仅凭着对铁轨触感的感知，在黑暗中深一脚浅一脚的狂奔。隧道里的温度虽然比地表低，但随着地表气温突破100摄氏度，热量正在缓慢地向地下渗透，空气变得越来越稀薄，每走一步，肺部都像在被砂纸打磨。大约走了2个小时，我的双腿已经重得抬不动了。黑暗中，我终于看到了老爸提到的那个标号，3号紧急维修口。那是一个位于隧道顶部的垂直竖井，一架锈迹斑斑的钢梯通向地面。我颤抖着手从包里摸出最后半瓶水，一饮而尽。然后我顺着钢梯向上爬去，越往上温度越高。等我爬到出口的井盖下方时，那股热浪几乎要将我掀下去。井盖边缘的密封胶条已经化成了粘稠的黑液。我深吸一口气，用肩膀死死顶起井盖，刺眼的白光瞬间夺走了我的视线。那是地表100摄氏度的阳光，强烈的近乎疯狂。我戴上前几天刚买的太阳镜，眼前的世界成了一片暗沉的焦黑荒芜，原本郁郁葱葱的山脚，此时只剩下焦黑的树干，空气在剧烈的抖动，视线所及的一切都在扭曲。小婉，这边。一个沙哑但沉稳的声音从左侧传来，我转过头，看到了一辆怪异的巨兽，那是一辆被彻底改装过的越野车，车身外壳被贴满了银色的高反射隔热膜，车窗全部加装了厚厚的防辐射隔热板，只留下一道极窄的观察缝。车顶上4个巨大的喷头正喷射着细密的白雾。老爸穿着一件特制的隔热服，正用力向我挥手。我用尽最后的力气冲向那辆车。就在我踏上地面的短短10几秒里，我脚下的运动鞋底竟然发出了刺耳的滋滋声，一股焦糊味瞬间升起。快进去！老爸一把拉开厚重的车门，
将我拽了进去。车门关上的瞬间，一股极致的凉意瞬间包裹了我。车内的小型车载空调正开到最大，仪表盘上显示着车内温度22摄氏度，而在观察窗外的传感器上，那个跳动的数字是102摄氏度。爸，我瘫倒在副驾驶座上，大口地喘着气。先别说话，喝这个。老爸递给我一瓶淡绿色的液体，那是他自制的电解质补水剂。我咕嘟咕嘟灌下去，感觉原本干涸的细胞终于重新活了过来。咱们得赶紧走。老爸一边发动引擎，一边冷静地操作着中控台。这车的外壳撑不了太久，咱们必须在太阳下山前进入溶洞基地。就在车子刚刚启动的刹那，焦黑的树林里突然冲出10几个人影。他们浑身裹着湿透的棉被，手里拿着各种农具，甚至还有人举着自制的土枪。是水，车里还有空调，抢啊！疯狂的喊叫声透过加厚的车窗传进来，这些是附近村庄的幸存者，他们已经彻底疯了。爸，他们有枪！我惊恐地大喊。老爸冷哼一声，眼神中透出一股从未见过的凌厉。想要我的车，先问问我的灭火器答不答应。他猛地按下了中控台上一个红色的按钮，车顶那4个喷头瞬间改变了喷射模式，原本细密的白雾变成了粗壮的白色柱状物，那不是普通的水，而是混入了大量干冰碎屑的高压液态二氧化碳。在这种极端高温的环境下，高压液态二氧化碳喷出的瞬间会产生剧烈的吸热反应，那些冲在最前面的暴徒还没靠近车身，就被这股突如其来的极寒击中。100摄氏度的空气与零下78摄氏度的干冰冲击相遇，瞬间引发了小规模的物理爆炸，暴徒们惨叫着倒下，他们的皮肤在极热与极寒的剧烈交替下直接发生了碎裂。坐稳了。老爸猛踩油门，改装车冲开了焦黑的封锁线，朝着大山深处疾驰而去。改装车的履带在焦黑的碎石路上发出令人不安的嘎吱声。车窗外的世界已经彻底失去了色彩，原本苍翠的群山，此时所有的植被都化作了焦黑的炭柱。仪表盘上的室外温度传感器已经彻底罢工，指针死死扣在110摄氏度的红线上，微微颤抖。头顶突然传来一声爆裂的巨响，老爸怒吼一声，猛地踩死刹车。一根巨型古树因为山体岩石的崩裂，直挺挺地砸在了我们正前方的狭窄山道上，履带在地面上疯狂打滑，发出一阵刺耳的尖笑。改装车停在距离焦炭树干不足半米的地方，巨大的冲击力震得我五脏六腑都在翻腾。倒车，绕过去！我惊恐地大喊。来不及了，退路融化了。老爸死死盯着后视镜，我回头看去，顿时头皮发麻。刚才我们开过来的那段柏油下坡路，此时在110摄氏度的极致高温炙烤下，已经彻底液化成了一片沸腾的黑色沼泽。如果我们现在倒车，沉重的履带瞬间就会陷进滚烫的沥青里，再也出不来。更致命的是，因为车辆被迫怠速停滞，车底的冷凝器吸入了大量滚烫的扬尘，中控台上的红色警报灯疯狂闪烁，警告冷凝系统超载。舱内温度将在60秒后突破人体极限，原本18摄氏度的清凉车厢，温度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飙升，25摄氏度、32摄氏度、50摄氏度，我的呼吸瞬间变得困难，汗水刚冒出额头就被蒸干。爸，空调要炸了！抓稳，系好安全带。老爸眼底闪过一丝疯狂的狠厉，他没有倒车，反而一把将变速杆推到了最低速的强力越野档，一脚将油门踩到了底。改装车顶着那根重达数吨的焦炭巨木，硬生生向前碾去。碳化的巨树在履带的疯狂撕咬和装甲车头的恐怖推力下发出碎裂声。车厢内的温度已经逼近70摄氏度，我的视线开始模糊，塑料面板甚至散发出了焦糊味。而倒计时只剩最后3秒。老爸双眼血红，死死握着方向盘。改装车碾过漫天飞舞的黑色火星和木屑，冲出了这条死亡通道，重新驶上了坚硬的岩石路面。清凉的冷风随着车速的提升再次从出风口涌出，我瘫软在座椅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坐稳了，我们要进冷宫了。老爸握着方向盘的手很稳，但指关节因为用力而显得有些苍白。车子一个甩尾，冲进了一处看似死路的乱石堆。老爸按下了遮阳板后面的一个遥控器，前方一块巨大的涂满了反射涂层的岩石板缓缓向一侧滑开，露出一个仅供一辆车通行的幽深隧道。随着厚重的液压防爆门在车后缓缓合拢，空气中的灼热感瞬间消失了。车子在平滑的坡道上滑行了约2分钟，最终停在了一处宽阔的地下大厅。到了，下车吧。老爸熄了火，推开车门的一瞬间，我整个人僵在了原地。一股带着泥土清香和淡淡水汽的凉风迎面扑来，我下意识地看了一眼大厅墙壁上的温度计18摄氏度，仅仅是一门之隔，温差竟然达到了90度。我贪婪地呼吸着湿润的空气，感觉原本几乎要被灼伤的肺部终于得到了救赎。我的皮肤因为这种剧烈的温差而起了一层细小的鸡皮疙瘩。小婉，快过来，让妈看看烫着没有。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妈妈穿着一件长袖的薄卫衣，系着围裙，从大厅一侧的隔间里快步走出来。我鼻头一酸，冲过去死死抱住她。妈妈身上淡淡的薄荷香，终于将我从濒死的幻觉中拽回了现实。回来就好，你爸呀，这半年没白忙活。
妈递来冰毛巾，我贪婪呼吸着18摄氏度的冷气，问爸怎么提前半年预知的。爸冷哼一声说，他干了一辈子水利，半年前在西北勘探发现地下水异常枯竭，低温飙升，内部数据更显示大气环流已锁死，地球正变成高压锅。他知道大清洗要来了，于是砸光积蓄，回老家包下溶洞，挖了100米深井。看着这坚固的地下冷宫，我一阵后怕，庆幸老爸是个偏执的硬核专家。这是一个天然溶洞改造而成的基地，头顶是厚达100米的岩石层，那是天然的隔热屏障。大厅中央有一道人造的小型瀑布，清澈的地下水顺着岩壁流下，汇聚成一个环绕整个居住区的循环水区。爸，这地方的电力和水是怎么维持的？我惊讶地问。老爸脱掉厚重的隔热服，露出了里面的工字背心，指了指大厅深处隆隆作响的机器。这就是我作为水利工程师的老本行了。老爸语气中带着一丝自豪。地表水早就干了，但我在溶洞下打了200米深井，利用常年10度的地下水做闭式循环降温。至于电，后山岩缝里装了温差发电板，地表温差就是我们取之不尽的电池。别听你爸讲那些枯燥的原理了，快来吃点东西。妈妈拉着我走进餐厅，餐桌上一盆绿豆百合汤正冒着丝丝凉气，桌子中央放着半个切开的西瓜。我顾不上形象，抓起一块西瓜塞进嘴里，凉意顺着食管一路滑进胃里。我感觉自己整个人仿佛从炼狱直接升到了云端。太好吃了，爸妈，这简直是奇迹！我含糊不清地嘟囔着。慢点吃，后面还有凉面。老爸坐在一旁，点燃了一根烟。小婉，外面的情况比你看到的还要糟糕。他打开了大厅一侧的监控矩阵，屏幕上地表的景象被红外摄像头捕捉，呈现出一片刺眼的亮紫色。现在是上午10点，地表气温已经突破了115摄氏度。城市里的高层建筑因为热胀冷缩，已经开始出现结构性坍塌了。森林、草原、农田全烧没了。老爸的声音低沉。最可怕的是，水源彻底断绝了。除了像我们这样拥有深井的人，地表已经没有生物能活过今天中午。我看着监控画面，突然发现有一组镜头正在剧烈晃动，那是安装在半山腰隐蔽处的摄像头。画面中，几十个黑影正顶着烈日，浑身裹着湿透的麻袋，在焦黑的岩石间搜索着。他们手里拿着金属探测器和简易的挖掘工具，正一点点向我们溶洞入口的方向逼近。是刚才拦截我们的那些人。我心里一紧。不止他们，老爸冷哼一声。附近几个村子的壮丁都出来了，他们不傻，知道这附近唯一能出水的地方就在这山脚下，他们现在是在闻水的味道。那咱们的入口能撑住吗？妈妈担忧地问。入口是加固过的，除非用重型破甲弹，否则他们进不来。老爸掐灭了烟头，眼中闪过一抹狠厉。但这只是第一波，从现在起，我们要启动1级水源管制。小婉，你休息好了就去帮我监控红外雷达，只要有人靠近入口10米范围，立刻预警。溶洞大厅的红外警报器发出急促声，监控屏幕上出现了10几个刺眼的亮红色人影，他们正摇摇晃晃地向溶洞入口处的伪装岩石靠拢。爸，他们发现入口了。我握着对讲机的手沁出了冷汗。老爸放下手中的扳手，走到监控矩阵前。是村里的老王头，还有他那个在工地上当包工头的儿子。老爸指着领头的一个壮硕黑影，他们手里拿着金属探测器，还有那是雷管。我心里咯噔一下。老王头是附近王家村的村长，平时看着挺和蔼的一个老头，可现在他手里攥着一根木棍，正疯狂地敲击着我们的防爆门。建国，开门啊！我知道你在里面。扩音器里传来了王村长沙哑的声音。大家都是乡亲，抬头不见低头见，你不能眼睁睁看着全村老小渴死在外面啊！你这儿有凉气，有深井，分大家一口水，那是积德行善啊！妈妈站在我身后，脸色苍白，嘴唇颤抖着。要不给他们分点桶装水，我看那几个孩子快不行了。不行，老爸的声音没有任何温度。这口井的流量是根据我们3个人的闭式循环系统设计的，一旦压力下降，制冷系统就会瘫痪，到时候大家都得死。记住，末世里最不能相信的就是人。老爸按下了外部扩音器的按钮。王村长，这儿没水，也没余粮，你们走吧，别逼我动手。外面沉默了片刻，随即爆发出一阵歇斯底里的咒骂声。放屁！我闻到凉味了！你可没良心的东西，霸占着山里的水源想独吞！兄弟们，砸开了，大家都有水喝！紧接着，通道外传来一阵疯狂的打砸声，铁镐、大锤，甚至尖锐的石块不断砸在厚重的钛合金防爆门上。但老爸亲手焊接的防御系统哪是那么容易被破坏的？10几分钟过去，伴随着地表热浪的不断倒灌，这群暴徒的体力在极度高温下迅速透支，原本嚣张的咒骂声逐渐变成了绝望的粗喘。大哥，砸不开啊！这铁门太厚了，兄弟们，快热脱水了！有人虚弱地喊道。那就用上次从矿上弄来的那玩意儿，给我炸开它！今天进不去，大家都得死！领头的壮汉彻底陷入了濒死的疯狂。我通过监控死死盯着屏幕，只见那人颤抖着摸出一个用防水胶带缠绕的圆柱体，点燃引线后，猛地塞进了防爆门侧面的岩壁裂隙里。不好，快退后！老爸脸色骤变，
一把将我和妈妈死死按在掩体后方。一声沉闷的爆炸声震得溶洞顶部的钟乳石簌簌落下，刺鼻的硝烟味顺着通风口的缝隙钻了进来。他们真的动用了雷管，防爆门剧烈震动了一下。监控画面里，厚重的钛合金门虽被炸得严重凹陷，却并未被击穿，反而是门框周围的天然岩石被硬生生震出了几道危险的裂缝。小婉，去控制台，把2号压力阀推到红线位置。老爸大吼一声，随即冲向了溶洞深处的水泵房。我飞快地跑向操作台，仪表盘上深井泵的压力正在疯狂飙升。爸，压力太高了，管道会爆的。就是要让它爆。老爸的声音从对讲机里传来。既然他们想要水，我就给他们开水。监控里，王村长的儿子正带着几个壮丁，试图将第2排雷管塞进防爆门的缝隙里。他们浑身裹着湿透的麻袋，但在极热的地表，那些麻袋正冒着白烟，迅速变干变黄。3、2、1，放！老爸拉下了总闸，一股粗壮的、呈现半透明状的高压蒸汽柱顺着防爆门上方的隐蔽喷口横扫而出。那不是普通的水雾，而是温度超过120摄氏度、压力大的能切断钢筋的过热蒸汽。监控画面被瞬间腾起的白雾笼罩，紧接着是一阵阵让人头皮发麻的惨叫声。那些围在门口的壮丁甚至连逃跑的机会都没有。过热蒸汽瞬间穿透了他们身上的麻袋，直接剥夺了他们的皮肤和呼吸道。在那样的压力下，他们瞬间被煮熟了。白雾散去后，防爆门外横七竖八地躺着10几具扭曲的尸体，原本干瘪的皮肤此刻呈现出一种诡异的充血的粉红色，那是高温烫伤后的惨状。王村长瘫坐在远处的一块岩石后，他的胡子被燎焦了一半，瞪大眼睛看着这恐怖的一幕。建国，你杀人了！他牙齿打颤，声音里充满了绝望。我没杀人，是贪婪杀了他们。老爸的声音通过扩音器在荒凉的山谷里回荡。王村长，带着剩下的雷管快滚吧，下次喷出来的就不是蒸汽，而是混了硫酸的循环冷却液了。王村长连滚带爬的跑了，连儿子的尸体都没敢带走。溶洞内重新恢复了死寂。我瘫坐在椅子上，手心里全是冷汗。小婉，别发呆。老爸走回大厅，抹了一把额头的汗。去把地上的水渍拖干，别浪费了。媳妇儿，去准备午饭。下午我们得加固通风口。妈妈沉默着点了点头，她的眼神里透着复杂的情绪，有恐惧，但更多的是一种劫后余生的庆幸。午饭是简单的凉皮和绿豆汤，在这个18摄氏度的空间里，我们一家3口沉默地吃着。爸，我们刚才是不是太狠了？我小声问了一句。老爸停下筷子，看着我，眼神异常严肃。小婉，你要记住，在这地表100摄氏度的世界里，资源是有限的，圣母心救不了命，只会害死全家人。我打了个冷战，低头不再说话。午饭后的短暂宁静并没有驱散空气中残留的紧绷感。老爸没有再继续说教，而是快速扒完碗里的食物，转身从工具箱里拎出2把高强度的气动射钉枪。走吧，小婉。他把其中一把沉甸甸的枪械扔进我怀里。去加固排气口。暴徒死绝了，但100摄氏度的热浪倒灌进来，一样要命。我深吸了一口气，握紧冰冷的工具，跟上老爸。在这个熔炉般的世界里，活下去才是唯一的真理，而只有不断的修补与忙碌，才能让人真正感到安全。我们一前一后钻进狭窄的检修通道，越往排气口走，空气就越发焦灼，金属墙壁透出的热度让裸露的皮肤感到阵阵刺痛。老爸手里的射钉枪发出细微的充气声，在死寂的通道里显得格外清晰。就在前面了，先检查1号滤网。老爸压低声音，抹了一把流进眼睛里的汗水。我刚把梯子架好，还没来得及爬上去查看受损的缝隙，腰间的对讲机里突然传来了妈妈变了调的尖叫。老王，快回来，看监控。我们冲回控制大厅，红外雷达正疯狂报警，但这一次刺眼的红点不在大门，而在我们头顶。王村长他们不是全军覆没了吗？怎么还有人？我惊恐地盯着屏幕上那几个闪烁的红点。老爸切出热成像，冷汗瞬间渗了出来。不好，是穿隔热服、带地质钻机的专业勘探队。排气口的冷空气暴露了我们。这群疯子懂地质，知道正门硬攻没用，正打算从顶部最薄弱的岩层直接打穿溶洞。老爸脸色大变，猛地抬头看向溶洞顶部的岩层。这群疯子，他们不是在抢水，他们是在炸山。话音刚落，一阵排山倒海般的巨响从头顶传来，整个溶洞剧烈摇晃起来，巨大的钟乳石像雨点般落下，原本平整的岩壁开始出现恐怖的裂缝，一股暗红色的带着硫磺气息的微光从裂缝中透了进来。地表高温引发了地壳变动，加上它们的爆破击穿了脆弱的岩层结构。老爸惊恐地看着那道裂缝，岩浆渗进来了。粘稠炽热的岩浆顺着钟乳石缓缓滴落，砸在原本清冽的循环水渠里。刹那间，刺耳的嘶嘶声响彻大厅，浓重的硫磺毒雾伴随着滚烫的水蒸气弥漫开来。爸，水渠烧开了！我惊恐地指着大厅中央，原本维持在18摄氏度的冷宫，此刻气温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飙升，50摄氏度、60摄氏度、70摄氏度，红外报警器的尖叫声几乎要刺破鼓膜。地表的高温导致岩层应力失衡，加上刚才那群疯子的爆破，把下方的地热缝隙震开了。老爸随即冲向大厅角落那个巨大的金属圆筒。小婉，去把所有的防毒面具拿出来。老婆，把那2箱压缩饼干
塞进隔热舱，快！隔热舱。我愣了一下，在大厅的一角一直停放着一个造型怪异的金属装置，通体覆盖着银色的陶瓷隔热砖，看起来像是一枚被截断的平头火箭。我一直以为那是老爸用来储存精密仪器的保险柜，没想到这竟是他预留的最后退路。没时间解释了，这溶洞保不住了。岩浆一旦填满地下空腔，这里会变成一个巨大的高压锅，把我们全部焖熟。老爸一把掀开沉重的舱门，嘶吼着：“进舱，快！”妈妈已经开始剧烈咳嗽，空气中的二氧化硫浓度已经达到了致死量。我强忍着肺部的灼烧感，将防毒面具死死扣在脸上，随后拼命将物资往那个狭窄的金属舱里塞。溶洞深处传来一声沉闷的巨响，脚下的地面开始剧烈倾斜，一股暗红色的洪流冲破了水泵房的大门，那是真正的岩浆。原本坚硬的岩石在它面前脆弱得像饼干，水泵房瞬间化为火海。快进去！老爸一把将我和妈妈推入舱内，舱体内部极其狭窄，贴满了反射隔热膜，只有3个紧巴巴的避震座椅。老爸最后一个跳进来，反手死死旋紧了重达100斤的合金舱门。爸，我们要怎么出去？外面全是岩浆和塌方。我透过舱门上那一块拳头大小的耐高温石英玻璃，绝望地看着外面。溶洞大厅已经彻底坍塌，滚烫的岩浆已经没过了舱体的一半。金属舱外壁传来了吱呀声，那是高温膨胀产生的形变。老爸死握液压杆，眼神疯狂而冷静。水瞬间气化膨胀1600倍，下面直通地下暗河，抓紧了！我要用最后的深井水把咱们打出去。老爸拉下了左侧的液压杆，注入高压水。我能感觉到舱体下方传来了剧烈的震动，那是老爸将深井中最后残存的几吨冷水通过高压管道直接注入到了舱体正下方的岩浆池中。那一瞬间，我以为整个世界都爆炸了。冷水接触岩浆的刹那，瞬间气化产生了爆炸性压力，巨大的推力从舱底爆发。我感觉自己的内脏像是要被直接甩出体外，整个人死死地扣在避震座椅上。隔热舱顺着老爸预先加固过的排气管道，在岩浆和岩石的缝隙中疯狂穿行，舱体外壁与管道剧烈碰撞，火星四溅，刺耳的摩擦声几乎要刺破鼓膜。哪怕隔着几十厘米厚的隔热砖，舱内的温度依然迅速攀升到了50摄氏度，汗水像瀑布一样流下，视线开始模糊。还没完，暗河入口到了。老爸猛地推下右侧液压杆，舱体再次剧烈一震。紧接着，一种强烈的失重感袭来，我们从垂直的管道中飞出，重重地砸进了冰冷的地下暗河中。巨大的冲击力让舱内的灯光瞬间熄灭，我们在黑暗中随着湍急的水流疯狂旋转、碰撞。不知道过了多久，也许是几分钟，也许是1个世纪，舱体终于平稳了下来，开始缓慢地向上漂浮。爸妈，我虚弱地唤道：“活着，还活着。”老爸沙哑的声音响起，他费力地推开舱顶的观察窗，一股清冽甚至带着一丝寒意的空气涌了进来。我挣扎着爬出舱外，眼前的景象让我们3个人同时陷入了死寂。这里不是熔炉，而是一片海拔4000多米的雪山断裂带。冰川？这怎么可能？我看着周围巨大的冰块在浑浊的水中沉浮，难以置信。是高空逆温效应和地形屏蔽。老爸抹了一把脸上的水，眼神凝重。这片高山盆地被常年不化的积雪覆盖，加上地表极热，导致大气层厚度剧增，高海拔地区反而形成了短暂的冷空气下沉。但你看，他指向远方，那些曾经万年不化的冰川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崩塌、融化，汇聚成巨大的高山湖泊。虽然远处的地平线依然是一片代表着死亡的焦黄色热浪，但在这高海拔的雪山之巅，气温竟然奇迹般的维持在5摄氏度左右。老爸脱下破烂不堪的隔热服，抹了一把脸上的污垢，惨笑一声：“小婉，咱们活下来了。”我看着妈妈紧紧攥着老爸的手，积压已久的泪水终于夺眶而出。就在这时，湖泊对岸的一处岩洞口，几道不怀好意的目光正死死地盯着我们这枚突然降临的银色金属弹。在这片被高温围困的死地，我们的隔热舱不仅是避难所，更意味着充足的物资和先进的生存技术。爸，那边有人！我压低声音，手心再次冒汗。老爸冷冷地扫了一眼对岸，加快了手中的动作。别管他们，这片湖泊的温标在快速上升，冰水混合物的平衡撑不了多久。要是舱体飘到对岸，我们才是真的死路一条。先稳住舱体。老爸从舱内爬出来，手里拎着一捆特制的钢丝缆绳，准备将其固定在附近的坚硬岩柱上。就在我们试图固定隔热舱时，脚下的湖水突然毫无征兆的剧烈翻滚起来，那是远方冰川彻底崩塌的声音。数亿吨的融雪水混合着滚烫的泥石流，顺着山谷咆哮而下。原本平静的湖面瞬间暴涨，水位在短短几分钟内抬升了数米。洪水来了，快进舱！老爸脸色大变，救命！救救我们！对岸岩洞里的幸存者们发出了绝望的惨叫，洪水瞬间吞没了他们的立足之地，几个动作慢的被卷入了浑浊的泥浆中。那个领头的壮汉满脸横肉，手里攥着一把双管猎枪，在洪水没过胸口的刹那，竟然疯狂地朝我们这边游了过来。把门打开，让我进去，不然老子一枪崩了你们！他一边在沸腾的洪水中挣扎，一边疯狂地扣动扳机，子弹打在隔热舱的钛合金外壳上，溅起一串火星。妈，关门！我大喊着说。妈妈脸色苍白地拉住舱门把手，却犹豫了1秒。
他快被淹死了。他进来了，死的就是我们。老爸一把夺过把手，重重地将舱门扣死，并旋紧锁扣。那个壮汉游到了舱边，用枪托疯狂地砸着石英玻璃窗。他的脸因为痛苦和愤怒而极度扭曲。由于湖水温度极高且混合了大量的泥沙，他的皮肤正迅速被烫得通红起泡。我隔着玻璃看着他，在那一刻，我没有恐惧，只有一种近乎麻木的冷静。在这场全球性的熔炉灾难中，同情心是比淡水还要稀缺的奢侈品。坐稳了，我们要变成船了。老爸坐回操作台，并没有理会外面的敲击声。他快速拨动几个开关，隔热舱底部的平衡仪展开，原本用来抵御岩浆的结构，此刻成了最好的锚定装置。小婉，帮我看着压力表，我们要利用洪水的冲力，把自己卡在那2块巨石之间。老爸操纵着舱体，随着洪峰的撞击，隔热舱在浑浊的洪流中剧烈颠簸。那个壮汉终究没能抓稳舱边的扶手，在一声凄厉的惨叫中，被翻滚的浪花彻底卷入了深渊。一声巨响，舱体剧烈一震，随即停了下来。老爸将隔热舱死死地卡在了一处天然的花岗岩凹槽里，这里地势极高，且有巨石挡住了洪流的直接冲击。舱内重新恢复了死寂，只有外面洪水咆哮的声音。他没上来。妈妈瘫坐在椅子上，声音颤抖。他上来第一件事就是把我们扔出去。老爸抹了一把脸上的汗，眼神深邃。在这片雪山上，只有对手。我看向窗外，洪水依然在暴涨，原本葱郁的山谷已经彻底变成了一片汪洋。水面上漂浮着焦黑的树木、动物的尸体，还有那些没能逃脱的幸存者的残骸。由于海拔高，这里的空气依然维持在10摄氏度左右，但远方的天际线依然是一片令人绝望的暗红色。爸，这洪水会退吗？我轻声问。冰川化完了，洪水自然会退。老爸看着仪表盘上显示的外部水温，但等水退了，这地表剩下的就只有盐碱地和焦土了。我们要在这儿守住，直到大气层重新降温。我点了点头，从背包里翻出一块压缩饼干递给妈妈。隔热舱外，沸腾的洪流正在收割最后的生命，而在这枚银色的金属弹里，我们一家3口守着微弱的灯光，在这片雪山孤岛上等待着世界冷却的那一天。银色的隔热舱在浑浊的高山湖泊中剧烈起伏，距离冰川彻底崩塌已经过去了5个小时。随着大量冰雪融化，这片盆地的水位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暴涨。更致命的是，湖底被震开的地热缝隙正在源源不断地喷吐着岩浆的余温，原本冰冷刺骨的雪水，此刻正咕噜噜地冒着白泡，水温已经逼近了恐怖的70摄氏度。控制台上的近距离声纳雷达突然发出了急促的警报声。我放下手里的半块压缩饼干，扑到观察窗前，透过满是水汽的防弹玻璃，我看到对岸那处地势较低的岩洞已经被沸腾的洪水彻底淹没，而那群原本躲在岩洞里的人出来了。那是5、6个穿着破烂矿工服的男人，他们把几块废弃的矿用隔热板和粗大的枯木绑在一起，做成了一个简陋的筏子。在70摄氏度的水面上，他们身上裹着湿透的破布，拼命滑动着自制的木桨，朝我们逼近。爸，他们过来了。我声音发紧，老爸快步走到监控屏幕前。他们的避难所被淹了，水温还在升高，他们这是要来抢我们的舱。里面的人听着。领头的那个刀疤脸男人站在木筏前端，手里挥舞着一把沉甸甸的矿用开山斧，声音透过舱外的拾音器传了进来，带着濒死的疯狂。把舱门打开，让我们进去，不然老子炸开这铁王八，大家一起死在开水里。说着，他从腰间扯出一长串用防水胶布裹着的土制雷管，恶狠狠地拍在木筏上。妈妈吓得捂住了嘴，我下意识地去摸背包里的射钉枪。别慌，老爸一把按住我的手，这可是深潜级别的钛合金抗压舱，就凭他们那几根破雷管也想炸开。不过绝不能让他们靠近，一旦舱体配重失衡发生侧翻，排气阀进水，我们就全完了。那怎么办？我们没有远程武器啊。我看着越来越近的木筏，手心全是汗。老爸转身坐上主驾驶位，双手拉下控制台上的2个红色拉杆。小婉，你忘了你爸是修什么的了？玩水，他们找错祖宗了。一阵极其沉闷的机械轰鸣声从舱体底部传来，整个金属蛋剧烈地颤抖了一下。我刚才开启了舱底的4个高压姿态调整泵，把吸水口的功率开到了最大。老爸死死盯着声纳屏幕上的红点，双手在键盘上飞速输入指令。现在我要给他们造一个滚筒洗衣机。话音刚落，隔热舱四周原本平静的水面突然向下凹陷，4个高压水泵以恐怖的吸力抽取着周围的湖水，然后以每秒上百加仑的流速从舱体侧下方的4个喷口斜向喷射而出。刹那间，一股巨大的人工湍流在隔热舱周围形成了一个直径10几米的恐怖漩涡。我了个豆，怎么回事？水在转！木筏上的暴徒们发出惊恐的尖叫，他们简陋的木筏刚一接触到漩涡的边缘，瞬间失去了控制，木筏在巨大的离心力下剧烈打转倾斜。救命！烫死我了！一个暴徒脚下打滑，惨叫着跌入了70摄氏度的洪水中，裸露的皮肤接触到高温水体的瞬间，立刻泛起大片骇人的水泡。他在水里疯狂扑腾，却被漩涡无情地卷向更深处。疯子！你们这群疯子！刀疤脸男人死死抱住木筏的边缘，眼看着木筏即将彻底倾覆，他的眼中闪过一丝极度的怨毒与绝望。老子进不去，你们也别想活！在木筏翻倒的最后一秒，他点燃了手里的土制雷管，
用尽全身力气，将那捆炸药狠狠砸向了我们的隔热舱。雷管在距离观察窗不足2米的水面上轰然炸裂，巨大的水柱混合着爆炸的冲击波狠狠拍在舱体上，金属弹在水面上剧烈摇晃，舱内的灯光疯狂闪烁，我被震得摔倒在地，耳膜嗡嗡作响。当我们重新爬起来时，外面的水面上已经飘满了碎木板，那群暴徒已经彻底消失在沸腾的洪流中。解决了，我长舒了一口气，刚想擦擦额头的冷汗，控制台上的警报灯突然变成了刺眼的血红色，老爸的脸色瞬间煞白，他猛地转头看向舱体的右侧内壁，在那片原本光洁的钛合金装甲上，被刚才的近距离爆炸震出了一道极其细微的裂纹，一滴浑浊的泛着诡异暗绿色的水珠顺着裂纹渗了进来，滴落在舱内的地板上。伴随着这滴水，一股令人作呕的浓烈的尸体腐臭味瞬间弥漫了整个狭小的机舱。伴随着水滴的渗入，一股无法用言语形容的恶臭瞬间在狭小的舱室内炸开。仅仅是吸入了一小口，我的胃里便一阵翻江倒海。退后，捂住口鼻，谁都不许靠近那片区域。老爸爆出一声怒吼，声音里透着前所未有的惊恐。他一把扯下挂在舱壁上的防毒面具，以极快的速度扣在我和妈妈的脸上，随后自己也戴上了面具。隔着厚重的过滤面罩，我只能听到自己粗重而颤抖的呼吸声。警告：舱内空气质量急剧下降，检测到未知生物气溶胶，生命维持系统负荷已达 75%。主控台的 AAL 系统发出了凄厉的电子女声，原本柔和的白色照明灯瞬间切换成了血红色警报灯。爸，那是什么水？为什么会这么臭？我隔着面具，声音发闷，死死盯着舱壁上那道裂纹。老爸没有回答，他大步跨到操作台前，将外部高清摄像头的焦距拉到了最大，同时开启了水质光谱分析仪。屏幕上的画面亮起，眼前的景象让我的血液瞬间凝固了。舱外的世界早已不是我们刚坠落时那个清澈的高山冰川湖，在70摄氏度的高温持续炙烤下，融化的冰水混合着被淹没的原始森林腐殖质、地下涌出的矿物质以及无数的尸体。刚才那几个试图炸毁我们舱体的暴徒，他们的残骸正漂浮在距离我们不足10米的水面上，但在短短10几分钟内，他们的尸体已经发生了极其恐怖的异变。在沸水和极热的催化下，他们的皮肉呈现出一种煮熟后的惨白，而在这层惨白之上，竟然长满了一簇簇的诡异菌丝，是远古嗜热菌群混合了现代超级细菌。老爸死死盯着屏幕上疯狂跳动的数据，双眼布满血丝。全球气温飙升，把深埋在冰川下几万年的远古病毒和耐热真菌全都释放出来了，加上这70摄氏度的极热洪水，外面现在是一个高温生化培养皿。警告：滤芯堵塞率 85%，10分钟后将被彻底穿透。老爸一把推开我，疯狂拆解制氧机、紫外线灯和高压电机网。小婉拿绝缘手套，老婆去拆活性炭。老爸动作快出残影，将电机网缠进耐高温陶瓷漏斗，造个微型生化隔离电厂，既然堵不住，就全给老子烧死。滤芯堵塞率逼近 92%，尸臭弥漫，呼吸越发艰难。扣上去。我戴着绝缘手套，拼死将漏斗压在裂纹上。老爸猛核电闸，幽蓝强光与高压电击声瞬间炸响，几万伏高压将喷涌的毒水瞬间气化碳化，紫外线2次杀菌，最后经活性炭过滤成无毒空气排入舱内，死死压住，等结构胶固化。老爸嘶吼着，用耐高温结构胶沿着漏斗边缘疯狂涂抹。就在这时，漂浮在水面上的隔热舱似乎撞到了水下的某段巨大的冰川残骸，整个舱体猛地向右侧剧烈倾斜了30度。我脚下一滑，身体不受控制地向后倒去，扣在舱壁上的陶瓷漏斗失去了压力，边缘翘起了一丝缝隙，一股滚烫的呈现出浓稠墨绿色的毒水在外部水压的挤压下，顺着那道缝隙喷射而出。老爸不顾一切地扑了过来，甚至来不及戴绝缘手套，直接用他那双满是老茧的肉手死死按在了通着高压电的陶瓷漏斗上。我眼睁睁地看着几道电弧在老爸的手背上跳跃，空气中弥漫起一股皮肉烧焦的糊味。爸，你的手！我尖叫着爬起来，重新扑上去，将自己的身体重量全部压在漏斗上。别管我，死死按住！老爸咬碎了牙，额头上的青筋暴起，冷汗瞬间浸透了他的衣服。他强忍着高压电击和高温烫伤的剧痛，用另一只手拿着结构胶，将喷水的缝隙死死封堵住。1秒、2秒、10秒。仿佛过了1个世纪那么漫长。当结构胶终于在高温下彻底固化，将陶瓷漏斗像焊死一样固定在舱壁上时，老爸才猛地松开手，整个人虚脱般地瘫倒在地板上。舱内只剩下我们剧烈的喘息声，以及漏斗内部持续传来的滋啦滋啦的电流杀菌声。空气净化系统负荷开始下降，舱内空气质量正在恢复。AL 系统的警报灯终于从血红色变回了柔和的白光。我们赢了！我瘫坐在地上，扯下防毒面具，大口大口地呼吸着空气，虽然还有一点淡淡的焦糊味，但那股致命的尸臭味终于消失了。爸，你的手没事吧？我连忙爬过去，看着老爸那双被电的焦黑、烫出了一排水泡的双手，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皮外伤，死不了。老爸虚弱地笑了笑，从医疗箱里翻出烫伤膏，胡乱抹了2把。只要这道防线不破，
外面的死神就进不来。肾上腺素褪去后，极度的疲惫感席卷了全身。妈，没事了，你把地上的水渍清理一下，千万别直接用手碰，用生石灰覆盖。我转头看向一直躲在角落里的妈妈，妈妈没有说话，她低着头，手里拿着一块抹布，身体在微微发抖。妈，你怎么了？我察觉到了不对劲，心脏猛地漏跳了一拍，我快步走过去，一把拉住她的手，别碰我。妈妈声音里带着一种深深的绝望和恐惧，但就在那一瞬间，我还是看清了，在妈妈的右手手腕处有一块硬币大小的皮肤，那里没有烫伤，但却呈现出一种令人毛骨悚然的紫黑色。在那块紫黑色的皮肤边缘，几条如同蜘蛛网般的暗红色血丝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向她的手臂上方蔓延。那是刚才舱体剧烈倾斜时从缝隙里喷射出来的一滴毒水，好巧不巧地溅落在了她因为干活而挽起的袖口处。这是什么？我感觉大脑轰的一声炸开了，四肢瞬间冰凉。老爸闻声猛地回过头，当他看清妈妈手腕上的异状时，眼神中露出了恐惧。妈妈双腿一软，跌坐在地上，她大口大口地喘着气，额头上渗出密密麻麻的冷汗。原本正常的体温，此刻开始疯狂飙升。舱内的空气循环系统发出的嗡嗡声，在死寂的氛围中显得格外刺耳。老爸瘫坐在地板上，双眼死死盯着蜷缩在睡袋里的妈妈。妈妈的情况糟糕透了，短短几个小时，她手腕上的紫黑色肿块已经蔓延到了整个小臂，顺着血管一路攀爬，消失在肩膀的衣物下。她陷入了深度的昏迷，呼吸急促而破碎。39.8度。我收回电子体温计，声音带着哭腔。爸，体温还在升，物理降温根本没用，那些细菌，他们在吃妈妈的身体。老爸痛苦地闭上眼睛，狠狠地砸了一下舱壁。就在这时，一声雷鸣从头顶滚过，整个隔热舱剧烈地摇晃了一下。我惊恐地看向观察窗，原本被暗红色火光笼罩的天空，不知何时已经变成了深沉的铅灰色。老爸猛地睁开眼，跌跌撞撞地走向仪表盘。地表100度的高温蒸发了海量的水分，在大气层上方堆积到了极限。现在气温开始下降，这些水要全部还给大地了。窗外滴一滴雨落了下来，气温计上的数字也在疯狂跳动，最后稳稳地停在了22摄氏度。如果是在半个月前，这个温度简直是天堂。可现在，在这毁灭性的暴雨和翻滚的洪水中，这个温度只意味着更深层的绝望。水压在升高，洪水还没退，暴雨又来了。老爸看着不断攀升的水位线，声音嘶哑。如果妈妈今晚再退不了烧，她会脏器衰竭。突然，一阵沉闷而有节奏的撞击声从舱体上方传来。谁？我猛地抓起射钉枪，背脊发凉。老爸迅速切换监控画面，在暴雨冲刷的模糊视野中，一个破旧的红色气垫船正死死地卡在我们的舱体边缘。气垫船的一角已经严重漏气，在汹涌的波涛中摇摇欲坠。船上站着2个人，一个穿着皱巴巴的白大褂，外面披着雨衣，另一个年轻女人怀里紧紧抱着一个包裹，正发出微弱的啼哭声。求求你们，开门！那个男人对着我们的摄像头疯狂打着手势，由于没有拾音器，他的声音被雨声淹没，但那双绝望的眼睛里写满了哀求。爸，别开门！我低声说道，手指扣在扳机上。万一又是抢舱的？老爸盯着监控画面，沉默了3秒。他注意到了那个男人胸口挂着的听诊器，以及他虽然极度虚弱，却依然下意识护住身后妻儿的动作。他们有药。老爸突然开口，声音颤抖。那个男人的白大褂内兜里有硬核的轮廓，那是急救箱，他是医生。可万一他们是骗子呢？你妈没时间了。老爸怒吼一声，直接按下了舱门的液压开关。随着外层舱门开启，一股潮湿而冰冷的空气夹杂着雨水涌了进来。老爸举着扳手，我举着射钉枪，死死盯着缓缓降下的舷梯。那个男人连滚带爬地冲了进来，身后跟着脸色惨白的女人。他们没有带武器，一进舱室，男人就跪在地上，大口喘气。而那个女人紧紧抱着怀里那个只有2、3岁、同样在发高烧的孩子。别过来！我厉声喝道。救我的孩子！男人抬起头，眼镜片后是一双布满血丝的眼。我们的船漏气了，撑不过今晚的暴雨。我有药，我是中心医院的内科医生，只要让我们避雨，我什么都愿意做。老爸没废话，一把扯过男人的领子，把他拽到妈妈的睡袋前。看这个能不能治？医生愣了一下，当他看清妈妈手臂上那诡异的紫黑色血丝时，瞳孔骤然缩紧。是热菌感染，你们居然能活到现在！医生颤抖着翻出一支无标签的淡蓝色针剂，这是省疾控未公开的第4代实验性广谱抗生素，不知道对这远古式热菌有没有用，但我儿子打完体温压住了。他声音发涩，透着疯狂。这是最后一支，只能赌一把。我可以救你妻子，但我的气垫船坏了，你能修好它吗？不然洪水一涨，我们也是死。医生看着怀里的孩子，眼神决绝。老爸盯着那支药剂，末世的冰冷终于被撕开了一道口子。老爸举起那双被电得焦黑的手。好，只要我还有气，你的船就能飘起来。接下来的3个小时是与死神的赛跑。医生迅速为妈妈进行了清创和注射，他手法极其专业，即便在晃动的舱室内也稳如泰山。而老爸则钻进了冰冷刺骨的洪水里，半个身子悬在舷梯外，在暴雨和狂风中，用最简陋的密封胶和液压泵
拼死修补着那个破烂的气垫船。我站在两人之间，手里拿着唯一的强光手电。我看到老爸因为疼痛而扭曲的脸，也看到医生因为饥饿而颤抖的双手。没有争斗，没有抢夺，在这个被全球洪水淹没的深夜，两个不同领域的专业人士正在为了彼此最珍视的人交换着最后的生命筹码。凌晨4点，暴雨终于减弱，妈妈的呼吸逐渐平稳，原本紫黑色的肿块竟然奇迹般的开始消退，而那艘红色的气垫船也在老爸的硬核改装下，加装了2个从舱内拆下来的小型推进器，变得比原来更加坚固。医生抱着孩子站在舷梯口，对着老爸深深的鞠了一躬。谢谢，如果不是你们，我们一家3口昨晚就沉进湖底了。老爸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递过去一袋压缩饼干和2瓶干净的饮用水。往北滑，那里海拔更高，政府的搜救队应该快到了，带着孩子活下去。医生接过物资，眼眶微红，他没有再多说什么，发动了推进器，红色的身影逐渐消失在茫茫的雨幕中。我走到老爸身边，看着那艘远去的小船。爸，你真的相信他们吗？万一他那只药是假的？老爸看着妈妈渐渐恢复血色的脸庞，长舒了一口气，眼神中透出一丝久违的温柔。小婉，在这地表100度的世界里，圣母心确实救不了命，但如果这世界上连一点善意都不剩了，那我们拼了命活下来又有什么意义呢？我愣住了，转头看向窗外，暴雨后的天空竟然透出了一丝淡淡的久违的青色。连绵不绝的特大暴雨整整下了1个星期，在这暗无天日的7天里，我们一家3口蜷缩在银色的隔热舱内，听着外面狂风怒吼和洪水拍打舱壁的沉闷声响。那只从医生手里换来的实验性抗生素成了我们在黑暗中唯一的希望。奇迹真的发生了。到了第5天，妈妈的高烧终于彻底退去，手腕上那片骇人的紫黑色完全消散，只留下了一圈淡淡的色素沉着。当她虚弱地睁开眼，喝下老爸喂给她的第一口温热的绿豆粥时，那个面对100摄氏度极热和暴突雷管都未曾掉过一滴眼泪的钢铁男人，红着眼眶死死攥住了妈妈的手。第8天的清晨，那令人窒息的雨声突然停了，舱内的温度计稳稳地停留在24摄氏度。老爸推开顶部的观察窗，一股带着浓重泥土腥味却异常清新的冷空气涌了进来。雨停了，水位在下降。老爸沙哑的声音里带着一丝不可置信的颤抖。我迫不及待地爬出舱外，站在湿滑的钛合金外壳上，贪婪地呼吸着。眼前的景象却让我陷入了长久的震撼与失语。那个曾经沸腾的高山湖泊已经消失了，被极热引发的地壳裂缝将亿万吨的洪水重新吞噬回了地下暗河。展现在我们面前的是一个被彻底清洗过的世界，没有高楼大厦，没有树木植被，甚至连泥土的颜色都变了。人类数千年的文明痕迹在这场大自然的狂暴洗礼中被抹除得干干净净。突然，舱内那台被老爸改装过天线的高频无线电收音机里传来了一阵刺耳的电流杂音，我们3个人瞬间僵住了，连呼吸都停滞了。老爸猛地扑回控制台，发疯似的旋转着调频旋钮。这里是国家灾害应急救援中心西部战区第3搜救大队，极热气旋已彻底过境，大气层热对流恢复正常，请所有幸存的同胞注意，保持在空旷地带，点燃醒目标志物，我们正在进行地毯式搜救。那字正腔圆的普通话穿透了末世的死寂，在狭小的舱室内回荡。国家还在，军队还在。妈妈捂住嘴，泪水决堤般涌出。快，小婉，去把备用的红色信号弹拿出来，全打出去。老爸大吼着，眼底燃烧着狂喜的光芒，3发刺眼的红色信号弹拖着长长的尾迹，冲上了铅灰色的天空，在死寂的雪山断裂带上空炸开。不到半个小时，天际线处传来了引擎的轰鸣声，2架涂装成军绿色的重型运输直升机悬停在了我们上空，巨大的旋翼卷起地上的盐碱粉末。几名全副武装、穿着防化服的救援队员顺着绳索快速锁降。救援队长踩在盐碱地上，看着焦黑却坚不可摧的钛合金舱，以及外面硬核拼凑的生化隔离漏斗，满眼震惊。你们就靠这个撑过了115度的高温期和湿热菌变异？队长摘下防毒面罩，看着老爸，语气中满是不可思议。那些长在水里的变异细菌现在怎么样了？我忍不住问，脑海中再次浮现出妈妈感染时那骇人的紫黑色血丝，心有余悸。嗜热菌适应不了低温，军医边抽血边解释，气温一降到30度以下，加上国家投放的广谱杀菌剂，地表的病菌已经构不成威胁了。不过，军医看着妈妈的血液快速检测结果，有些惊讶。你母亲感染过嗜热菌，她体内竟然有非常完整的抗体，这种抗体目前只有注射过省疾控中心第4代实验性抗生素的人才会有。是一位逃难的医生给了我们那支药。老爸平静地指了指北方。我们帮他修好了漏气的气垫船，作为交换，他救了我妻子。军医愣了一下，随即露出了欣慰的笑容。难怪我们在往北搜救时，确实遇到了一艘加装了推进器的红色气垫船。那位内科医生一到基地，就把他儿子和你母亲的临床用药数据上交了科研所。现在国家已经开始量产那种抗生素，剩下的轻度感染者有救了，他们一家3口都活下来了，就在1号基地。直升机缓缓升空，听到这个消息，我和老爸对视了一眼，都露出了释然的笑容。曾经
我们以为人类是地球的主宰，可以用钢铁和水泥征服一切，但这场极热熔炉与大洪水证明了，当大自然打个喷嚏时，我们的傲慢和文明脆弱的不堪一击。圣母心救不了命，弱肉强食是末世最底层的逻辑。但这绝不是人类文明的终点。随着直升机飞越那片焦黑的山脉，天际线处出现了一幕震撼人心的景象。在那片地势最高、受灾最轻的红色岩石区，无数台巨型工程机械正在轰鸣。那是国家建立的1号重建基地，无数幸存者正走出地堡，在盐碱地上架设起巨大的集水网和耐热玻璃温室。看那边，老爸指着基地中心，眼神中闪烁着久违的光芒。在那层层叠叠的防御圈内，一抹极其微弱却又刺眼夺目的绿色正在随风摇曳。那是科学家们利用老爸记录的水文数据，精准定位了深层冷泉后种下的第一批基因改良作物。这不再是某个人的避难所，而是全人类的方舟。老爸紧紧握住妈妈的手，他的另一只手则搭在了我的肩上。他那双焦黑的手虽然还没痊愈，但指向的是一个正在新生的世界。小婉，旧的城市被融化了，但新的家园会从这些盐碱地里长出来。老爸的声音沙哑却坚定。这一次，我们不再试图征服它，我们要学会和它共存。我看到在那片重建的工地上，那个曾救过妈妈命的医生正披着医疗服，在临时搭建的帐篷间穿梭。我看到无数像老爸一样拥有硬核技术的专业人士，正将他们的智慧汇聚成重启文明的火种。只要有像老爸这样冷静、坚韧的人在，只要还有人在绝境中死守着那份互助的底线，人类的火种就永远不会熄灭。大清洗后的地表虽然荒凉，但每一个幸存下来的灵魂都成了重建家园的基石。直升机缓缓降落在基地的停机坪上，舱门开启，一股虽然干燥却充满了生命律动的风扑面而来。我深吸一口气，踏上了这片重生的土地。地球不需要人类去拯救，它只是在用最残酷的方式剔除了我们的傲慢，逼着我们在这片熔炉废墟之上去建立一个真正敬畏自然、懂得守护的新文明。